Hello， 大家，我是 Echo。我刚刚洗完澡出来，然后准备跟大家聊10块钱的，边护肤边聊天准备了每次聊天必备的这个神水豆浆一杯，今天榨的比较稀一点。我这是没有加糖的，然后小姐夫呢，我给他加了一点，就是那种代糖，晚上喝的话就比较没有负担。这种热热的、暖暖的，好舒服。你们也快找一杯喝的东西，咱们一起护肤聊天吧。好，先湿敷一下。那湿敷其实用的水就是这种比较清爽型的，我今天用的是可肤美，就什么水都可以，只要是这种清爽的，然后成分简单的，不要选择精华水啊。精华水那种，如果你皮肤很敏感，然后忽然之间去湿敷的话，很容易一下脸就红了，因为我就尝试过嘛。用这种成分精简的水就可以了。我发现在这个地方也可以给大家录视频，对不对？新开辟的一个可以录视频的位置。然后我这儿呢，大家看到了吧？放了一堆书和杂志，这书是比较大部头一点的，所以它就平时放在收纳柜子里啊，不太好收纳。我想刚好搁在外边，做一个展示性的收纳也挺好的。然后我有时候在客厅什么的喝咖啡啊，想随手翻2页就可以把它拿过来，也比较方便拿，不用找了。我今天有去健身，然后我昨天也去健身了。我昨天练的是上肢，然后今天就是完全，就现在这胳膊就有点抬不起来了，就这样子，有一点点费劲。今天练的是臀腿，练的也是有点废了。回来就好困，好，把所有都贴上了，这样湿敷差不多3分钟就可以了。我现在体重啊，就这么久了，一直还是92斤，就没再往下掉。我感觉我好像减肥已经进入到不叫平台期，应该是懈怠期。因为我自己其实也没有很，就是有一点你知道吗？92斤，你看自己好像也不胖了，然后身材也有一点点自信了，你就开始有一点就觉得何必呢？差2斤就差2斤嘛。可是吧，要不是跟大家约定的这个小裙子计划，想给大家出一期减肥视频，我觉得好像怎么也得到90斤再跟大家出嘛，就是因为有这个填坑需要，所以就还是稍稍再加把劲，减到90斤，然后再跟大家分享。减肥前期你面对的困难和后期你面对的困难是不一样的。像我前期就已经趟过来了嘛，但是后期就是真的，如果你的目标减肥目标不够坚定的话，像我现在这样，我觉得90斤跟92斤没有太大差别，我就很有可能懈怠了。就是因为要给大家拍视频嘛，要稍微弄一个小裙子计划，一定要成功嘛，就本着这个目标，促使我还是稍微再咬咬牙坚持一下，掉到90斤再来跟大家分享。对，这个目标还是得坚持一下。我最近因为天气转暖了嘛，然后就跟小姐夫去遛弯，就想着那个饭后可以消消食儿，稍微再消耗一下卡路里什么的。结果真的啊，你们有没有遇到过那种遛弯的时候很喜欢去那种小卖铺啊、超市啊、路边的那种摊儿什么的吃一点东西？我就是因为我家附近吃的东西还是蛮多的，我每次遛弯就很喜欢拐到那个稻香村那边买个牛舌饼。稻香村有什么好吃的？大家可以点那个弹幕分享一下。我就还蛮爱吃他们家牛舌饼嘛，因为吃起来不腻，它那个酥皮也特别酥酥脆脆的。我每次遛弯的时候，他营业时间还比较晚，其实挺希望他提早下班的，不然的话，每次遛弯晚上我都想拐过去买一个牛舌饼吃。然后我最近的遛弯路线就是避开稻香村，往反方向去遛嘛。但是我家反方向就有盒马那超市，还有海底捞什么的。我也很爱逛超市啊，一逛超市就很想买，包括小区里边的那个小卖部的老板真的好坏的，因为夏天了嘛，可能就是冰激凌卖的比较火。那个老板专门腾出了一个房间里边摆了6个那种大的冰柜，就是专门卖冰激凌，就只有你想不到的，没有你买不到的。你进去肯定会买冰激凌的，就什么口味的都有。所以每次我们就是说，去逛一逛吧，结果逛完就出来一人1根冰棍儿，说是要去减一下肥，结果就是。我觉得遛弯就真的是还挺增肥的，你们有没有这样经历呢？好，我觉得时间差不多了，可以把这个揭掉了。其实湿敷还是挺值得尝试一下的。我开始湿敷是在就是看了这个佐伯千金那书，我特意把这书找出来了。
左铂千金，这个其实我好多年前买的了。然后呢，我其实大概里边内容已经忘得差不多了，但是我记得他反复强调就是湿敷的一个重要性嘛。这本书其实我觉得，如果你不是美容行业从业者啊，就没有太多必要去入。但是我觉得他提的这个湿敷概念还是挺好的，我自己也尝试下来，我觉得还是蛮有效果的。就像这种新的方式尝试，还有这种产品的尝试啊，一定要稍微坚持，就不是你今天用了，明天就会有效果的，稍微坚持一段时间。精华用的是这个伊丽莎白雅顿的，我通常就是当时敷了2个礼拜左右吧，我觉得好像就是皮肤没有那么干了，有挺明显的一个效果。我近期得把我这些开了瓶的产品都用掉吧，不然左开一瓶右开一瓶都用不完，集中的把它们用掉，按压的手法就可以了。最近就是北京下雨还是挺多的嘛，你们在的地方有下雨吗？大家知道熟悉我就知道我超级喜欢下雨嘛，一到下雨天就真的很想要就是泡杯咖啡，然后刷个老剧什么的，这是我每次一下雨就给自己安排的节目嘛。像昨天就晚上下雨了，然后小姐出去健身了，我就在家泡了杯咖啡，刷了个老剧。近期你们剧荒的话，我可以给你们安利一些老剧，大家也可以弹幕分享一下你们爱看的老剧，咱们互相安利一下嘛。因为我觉得就是以前的有些老剧真的很好看，就是你现在再翻出来看也会有那种乐趣，就即使好像剧情啊什么的都知道了，但是我感觉当时的演员演技是在线的，然后剧情也挺紧凑的，然后再加上它的那种氛围感还挺强的嘛，就看完之后挺开心的。像我昨天下雨，然后泡了杯咖啡，我刷的剧就是《金粉世家》，有小伙伴跟我一样爱看《金粉世家》吗？就那个应该是我小学时候看的吧，但是我小学时候倒没说特别喜欢，反而现在到有一点喜欢那部剧了，主要是那部剧里的姐姐都太好看了，小姐姐们演我实在是太吃了，她们就是那种美的各不相同，然后她们的小裙子也特别好，还有刘天仙在里边也真的是美绝了，那个时候她其实年纪还蛮小的。然后我近期还爱看的一个老剧就是 TVB 的那个锦绣良缘，就比较喜剧比较欢乐的那个，不太适合下雨天看，就是适合平时如果你就是晚上轻松一点的时候也可以看那部剧。我就 get 到郑中基的魅力了，小眼特别巨神，然后演技就是浮夸又很精准的那种感觉吧，就整部剧特别欢乐，看完之后就很开心。还有我每次做家务还有熨衣服肯定要刷的就是《少年包青天》，我比较喜欢一，就周杰那个演技也是太在线了，就很喜欢它里边的氛围感吧。然后有时候周末的时候熨衣服就抱一摞衣服出来，集中的然后熨，在前面放一个那个 iPad 什么的，就这样一边看一边熨衣服，我觉得很好。我觉得这个就是可能每个人的那种放松方式还是不一样的。然后你们有什么老剧，大家也可以分享出来。对，还有粉红女郎，粉红女郎应该是小学时候看的吧，初中小学左右看的。粉红女郎也还蛮好看的，里边的那个万人迷，现在看的话，我觉得她的妆容啊，她的画呀，也还是挺好看的。对。上一个眼霜用的是爱天然的这个，这个我原本是想攒在618的时候买，结果眼霜忽然用完了，都撑不到618了，就提前买了，好像价格小200块钱吧。我刚用了没多久，它的质地来讲属于那种，没有这么实质地的。重新给你们看一下这个质地吧，我感觉这个质地来讲吧，属于那种推是好推开的，然后之后它其实就会在手上形成一层那种水膜的感觉，就我有一点难形容它是好用还是不好用，因为我也其实没用多久嘛，我可以再试一试。但是我发现有的时候啊，如果你那个化妆水什么的没有拍开，你就去涂它的话，它其实很难涂开的，它就是在眼底下白白的这一块。最近的时间就是高考嘛，然后我们家物业我觉得还挺好的，它就是在那个楼道那边会贴那种告示嘛，就是近期有考生啊什么的，有高考，然后大家要安静一下什么的，我觉得还蛮有爱的。就包括我们有时候就是物业如果在草坪打过药什么的，他也会贴一个告示，告诉大家哪一块草坪打过药，然后大家遛狗什么的要避开那一块，他都会告诉你。我觉得就是我们家这个物业还是蛮有趣的。怎么从高考聊到遛狗了？这个话题有点奇特。涂一下身体乳吧，因为我刚洗完澡，身上有点干，用的是这个加纳宝旗下的这个身体乳吧，也快用完了，这个牌子的。好，它是那种吧，比较好吸收的，比较稀的这种质地。对，
还是挺好吸收的。然后价格来讲100多块钱吧，一大管还可以。味道是那种果香味儿，但我没有非常喜欢，但我也不讨厌，就是能把它擦完的那种感觉吧。大家618的东西都到了吗？我其实已经拍完了，就是在这个位置。已经拍完剪完了，然后排期的话会安排在下周5会跟大家分享。就说好不买的，结果就是把这些快递集中在一起，发现其实也没少买。对，下周5会跟你们分享我买了什么。好，最后就是面霜啦，我用的是菲斯佳 AI 修红霜，这支最近李佳琦有推荐过，他家面霜针对不同肤质有不同系列可以选择。粉色包装这一条适合干皮和敏感泛红皮肤，菲斯佳品牌也是有专研护肤实验室的背景。今年3月份呢入驻了天猫旗舰店，品牌方寄过来，我觉得还蛮适合我这种角质层薄、常年泛红的皮肤。同比修复类面霜，我觉得它很厉害的地方在于质地温润细密不厚重，其实每次只要一点点就可以了。在手心温热开，然后就化成很细密的面油质地，没有那种厚厚白白类似牙膏的质地，然后在脸上按压开就可以了，皮肤软软的。这个面霜皮肤科医生也推荐过的，查它成分的话，它成分表很短，没有酒精、香精、合成防腐剂，就剔除掉容易致敏的成分，同时又有保湿镇定的成分。还有技术加持，模拟皮脂膜，强韧皮肤屏障。近期如果皮肤不稳定、泛红或者干痒，可以试试精简护肤基础化妆水，搭配这个修红霜，连续使用2周，皮肤会有改善。像我除了脸，有时候身体皮肤也会有敏感的问题，就比如说脖子呀或者胳膊呀，有时候忽然就红一块，痒痒的嘛，我也会用它，我觉得它舒缓效果还是挺好的。敏感、泛红、干皮女生可以看一下这款哦。把豆浆喝完了，以上就是今日内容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是 Echo，那咱们就明天再见吧，祝大家周末快乐，大家晚安了，拜拜。